妈，我的快递到了，我去拿一下。你钱就这么没，有钱都攒不住。那我先去了啊。 哎，婷婷，你这又买的啥呀？这一个月小样给你不少钱吧？我买的都是有用的。哎，对了，婷婷，舒兰的快递你帮我拿回去吧。好，谢谢啊。没事。